杨洋与乔欣的昔日恋情被曝光，女方的前助理站出来爆料，不仅揭开了两人过去的感情，还提及了杨洋与张天爱之间的情感纠葛。但张天爱似乎对徐开骋情有独钟，而乔欣则对杨洋念念不忘。乔欣与杨洋分手后，发现杨洋给张天爱点赞，便再次联系杨洋询问，引发网友热议。尽管有人质疑这些聊天记录的真实性，但杨洋与乔欣、张天爱的情感纠葛早已成为公开的秘密。杨洋与张天爱曾两次合作，共同出演《从你的全世界路过》和《无动乾坤》，两人在剧中饰演情侣，戏外也被扒出多款情侣装，甚至同穿一件衣服，让粉丝猜测两人是否曾有过情感纠葛。在《从你的全世界路过》拍摄期间，两人互动频繁，被指暧昧；而在《无动乾坤》的宣传活动中，两人更是甜蜜互动，让人误以为他们是一对真情侣。然而，杨洋曾否认与张天爱的绯闻，鼓励粉丝专注学业。如今，无论这些爆料是真是假，都已成为过去。对此，你怎么看呢？